我要吃，我要吃，不能吃，不能吃，不能吃！人间俗食那是凡人的东西，做神仙不能有俗气，要清心寡欲。仙界他能给我们神通和法力。 不能为了贪吃就顾此失彼，我不要七心寡欲，我不要神通法力，一天到晚吃的逼逼聊聊是啥玩意？天天吃蛋，年年吃爬，这是惊喜。肚子都填不饱，做神仙有什么意义？年轻，你叛逆，你强词夺理，你不听劝又不听管是害人又害己。我说不许就不许，做个神仙不容易，我又不会害了你。不要说是为我好，却让我该受气。明明理论变成强词夺理，还命令我不许。我年轻，我叛逆，我有我的脾气。 让我害人害己，吃点好吃的东西。你明明不灵，我不和你斗气。人间俗事你别指望，使用仙丹你必须。仙丹吃也要吃，不吃也要吃。现在马上立刻给我吃下去！哼，你完了。